今天来京都吃的 omakase 呢，我们的第一道菜呢是一个田螺，偏甜口，非常的好吃。非常好吃。你尝一下第二道。通常 omakase 它会有个前菜，那这就是做台小菜了。还有个栗子。你都没拍到食物哎。我们接着吃接下来这栗子。这什么东西啊？秋天日本就特别适合吃栗子和柿子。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尝一下。这是年糕。年糕是甜咸混合。它里面的枣也是年糕，看一下。它好甜哦！为什么这栗子这么甜？它还拿到枪烧里。两小肚子。为什么这栗子这么甜？你知道栗子吗？好吃。效果没有之前大。来尝一下我们的寿司，这是 yellow tail。先吃个没味道吧。很鲜。很好吃，非常好吃。这好好吃。因为它在寿司上，它用了火香稍微灼烧了一下，非常香。加了柠檬。它抹了柠檬在上面。好吃。滑滑的，Q Q的。macro。这样子的。好鱼啊！这个可能偏腥一点。对，很腥。这好吃，要搭配。味道很鲜。在一起的。比卡尔加的好吃。咋不比卡尔更好吃？上面那一层是啥？好像是搭配了什么弄调味的那种，偏咸的那种。好吃的。好的，我们来吃一下比虾。这肉比饭多。好，我们吃下一个三文鱼。然后我们的下一道菜，这个是 tuna， 然后这是 tuna toro。我们现在吃一个正常的一个 tuna。这是蒜吗？好吃。是甜的比较清爽的口感，这是正常的一个 tuna。然后我吃一下这个 fatty tuna。好吃，好清爽。往沙丁鱼那味多，它还挺搭配的往沙丁鱼。不然这个金子味可能会太红了。有一些油脂，入口点会更 creamy 一些。好吃。放到嘴巴里嚼，不想咽下去。那下一个就是鱼子了。好好吃啊！脆脆的。这是贝类。好脆啊！很甜很脆。对，吃一下是乌尼，加一点点酱油，稍微香一些一点点。好，吃到一半，我们上了一碗 miso soup。刚好。这个是鳗鱼。我觉得大姐可能吃不饱。我
是食补吧？是给你承认吃不饱，不减的。熱々のホクホク甘いお芋はいかがでしょうか？今天要吃什么？红薯，为什么想吃红薯？我想吃红薯。你还是在尴尬的。ありがとう。